这是游戏中的狙击，这是现实中的狙击而这是瞬狙，一个游戏玩家们都耳熟能详的名词，代表着实力的象征。一枪一个的快感使得大量多巴胺在你击中敌人的一瞬间充斥着大脑。那么瞬狙这么逆天的操作到底怎么来的呢？有一种狙击和现实里的差距大吗？大家好，我是咕咕米老板，我们今天就来聊聊老六们最爱的狙击话题。说起瞬狙这种快速开镜射击的技巧早在 CS 里就已经有大神在玩了，但真正把它发扬光大变成一种文化符号的，还得是经典游戏《使命召唤4》。在那个人均 M4 配红点 SCAR 横着走的时代，一把 M40A3 让无数玩家走上了追求极致反应的不归路。特别是360度回旋瞬狙，透着一股赛博武侠的迷之帅气。那么这个按不住牛顿棺材板的操作到底怎么来的呢？其实它并不是游戏开发者的有意为之，而是玩家们无意中发现的衍生玩法。举个例子，我们可以把游戏中的射击精度想象成雨伞的开合。当你不开镜腰射时，子弹的散布范围就像一个半开的雨伞，而当你按下开镜键的那一瞬间，游戏引擎就能把这把雨伞迅速的收起，变成一根线。哪怕这时候打开瞄准镜的动画还没播放完，武器的精度也非常高。玩家们通过卡着0点几秒的精度变化，再配合上极致的举枪速度，以及手柄上那种锁了但没完全锁的辅助瞄准，一个原本缓慢笨重的远距离武器，就这么被硬生生的完成了一把指哪打哪的大号霰弹枪。而这就是瞬狙背后的秘密。那么现在这套操作的原理是明白了，可玩家为什么会对它如此着迷呢？因为首先，当你通过大量练习将这种复杂的动作内化成一种下意识的肌肉记忆时，那种指哪打哪的极致掌控感会让你觉得自己就是游戏里的神。这种高度的专注和技巧的完美匹配很容易让你进入一种忘我的心流状态，感觉时间都变慢了。而当那一发子弹精准命中，这种高风险高回报的玩法所带来的成就感会瞬间触发大脑，奖励给你巨量的多巴胺。这是一种最纯粹最强烈的即时满足。但这还没完，当你的神操作成为这一局结尾回放全场最佳时，那种全体玩家面前公开处刑对手的巨大满足感，以及把它发到社交网络上收获满屏666的炫耀感，才是把这种快感推向顶峰的最后一环。这种追求即时满足的爽快可以说是瞬狙魅力的核心了。但游戏狙击的魅力当然不止这种，它还可以是战地里计算好提前量和下坠打出1000米外爆头的那份喜悦，也可以是狙击精英里屏息凝神听着心跳打出 X 光慢动作的成就感。那么回到我们最初的问题，游戏中的狙击和现实里的差距到底有多大呢？要回答这个问题，也许我们得把目光从屏幕移开，去追踪一枚在伊拉克战场创造了世界纪录的子弹。2017年，一名加拿大特种部队的狙击手在3540米的距离上击中目标，创造了当时的世界纪录。而这个故事里的每一个细节都将颠覆我们从游戏中建立起来的关于狙击的认知。首先，我们要明确一个概念，在战术小队里通常会有2个带高倍镜的职业，一个是狙击手，而另一个是精确射手。相信不少小伙伴第一次看到和我一样懵逼，这两有啥区别？不都是狙击吗？其实精确射手是步兵班组成员，他的任务是跟着大部队用手里的半自动步枪精确打击300米到600米范围内的敌方关键人员。而真正的狙击手是一种战略资产，他们通常以2人小组的形式深入敌后，执行侦察和猎杀高价值目标的任务。可以说，一个负责延伸班组火力，另一个则代表了火力本身。那么说到狙击手很多人脑海里第一个蹦出来的形象可能就是那个穿着一身草的伏地魔了。尤其是在吃鸡里，空投箱里那一件梦寐以求的吉利服一旦穿上，这把基本就稳。那它为什么叫吉利服呢？它的名字其实源自苏格兰盖尔语，意思是协助贵族打猎的随从。最早把它用于军事的是第2次布尔战争期间的洛瓦特侦察兵团。但吉利服可不是像游戏里一样现成拿来穿上就行，它是一个模块化的系统。狙击手通常只会携带一个缝有网格的基底服，在到达目标任务区域后，他们需要花上数小时，将当地的植被、树枝、杂草、藤蔓等一点点的编织到基底服上，确保颜色、质感都和周围的环境一模一样，这才是真正的吉利服。那么在游戏中，我们通常会按住 Shift 键屏息来稳定瞄准镜镜头的晃动。那么这位传奇的狙击手在扣动扳机前也是靠屏住呼吸来稳定瞄准的吗？现实可能恰恰相反。根据美国陆军特种部队的狙击手训练手册，
强行憋气只会导致肌肉紧张、心跳加速，反而会破坏稳定。所以他们遵循的是在一次呼吸结束、身体最放松的那2到3秒窗口期内完成击发的准则。当然，在扣动扳机前，狙击手需要计算的可远不止战地里下坠那么简单。在那将近10秒的飞行时间里，子弹要面对变化莫测的横风，高海拔下稀薄空气带来的阻力变化，甚至是因为地球自转产生的克里奥利效应带来的弹道偏移。这套复杂的计算是任何游戏都难以完全模拟的，而所有这些变量都必须由狙击手和他的观察手在开火前就算得清清楚楚。没错，我们刚才提到了一个在游戏中几乎被忽略，但在现实中却至关重要的角色——观察手。他负责进行所有复杂的弹道结算，告诉狙击手枪口应该抬高多少，向左修正多少，并最终下达开火指令。而正是因为观察手和狙击手的通力合作，才打出了这破纪录的奇迹一枪。有趣的是，这位加拿大狙击手所使用的 TAC-50 狙击步枪是由美国麦克米兰公司于1980年代所研发的。等等，这公司名字听起来是不是很耳熟？使命召唤4里带着我们执行狙击任务的那位观察手就叫麦克米兰上校。与其说是巧合，不如说是游戏开发者对这把枪的致敬吧。那么说到麦克米兰上校啊，就不得不提到使命召唤4双人狙击关卡里那一把巴雷特了。虽然普莱斯是拿它狙击了扎卡耶夫，但它可不是狙击枪啊。准确的说，它在现实中的官方定位其实是反器材步枪。它设计出来的首要目标就不是打人，而是从安全的距离外摧毁敌方的高价值装备，比如雷达天线、轻型载具的发动机、停机坪上的飞机，甚至是未爆炸的弹药。那为什么它不是顶尖的反人员狙击枪呢？因为它为了控制住.50口径那恐怖的后坐力啊，采用了半自动和枪管后座的结构。这种设计牺牲了一部分的机械精度，来换取更快的射速和可控性，所以它的精度其实不如那些结构更简单的栓动狙击步枪。那说起栓动步枪啊，就不能不提起那把刻在无数吃鸡玩家 DNA 里的信仰之枪 98K。虽然 98K 是2战时期德军的老式步枪，其性能和附件远不及现代狙击步枪，但它在游戏中清脆的枪声，一枪能干碎2级头的强大威力，让不少玩家潜意识里认为栓动就是比自动步枪伤害高。不过现实中啊，枪的威力取决于它发射的子弹，而不是拉栓的方式。可为什么专业的狙击手都偏爱栓动呢？答案是精度。栓动枪机结构简单，闭锁稳定，更容易做出浮制式枪管，避免了外力对枪管自然震动的干扰，所以它的固有精度更高。当然，关于狙击这个话题啊，能聊的真的很多，比如狙击手 sniper 这个词是怎么来的，历史上有哪些传奇狙击手的故事，不同国家的狙击战术思想是怎样的等等。这些如果大家感兴趣啊，以后我们可以再单独开一期慢慢聊。好了，今天就先聊到这里。在你心中，哪一把狙击枪是你的最爱呢？欢迎在评论区留言。如果你喜欢今天的节目啊，请关注、点赞、转发支持一下。我是咕咕米老板，我们下期再见。